切到这个车呢，我们先来看哦。你如果拥有这台车，你就不用改了。这个水箱护罩、哦、它是往下的，肌肉线条我觉得非常的漂亮。那我觉得宾士厂呢，它是故意在跟改装厂抢生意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肖，各位太开心了。接下来介绍这台是2021年6月份的1350，哇，热烈掌声鼓励。我们来切到这个车呢，我们先来看哦，W213的小改款之后呢，其实我觉得它的这个外观哦，说实在的哦，变得更霸气。为什么？最主要在它的这个水箱护罩、哦、它是往下的，看起来就非常的凶狠。在它的车头灯的部分呢，也变得很好看。那么1350呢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它的小改款之后，我们除了讲它的车头有没有，还有它的车灯以外呢，再来就是它的引擎盖的肌肉线条，我觉得非常的漂亮。你如果拥有这台车，你就不用改了。那我觉得宾士厂呢，它是故意在跟改装厂抢生意，因为太漂亮了嘛，你还改什么啊？那它的引擎部分呢，跟总代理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其实总代理是没有1350这个型号，它只有1300这个型号。那么我们在美加龟它是有1350这个型号。那么总代理它这颗引擎呢，哦，应该说两边嘛，引擎都一样，都是 M264 啦齁。那你说啊，这个加龟这台它没有 48V， 各位，如果你要有 48V 的没有问题，我一样可以帮你弄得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去试驾好了。哇，好漂亮。小编，这应该是你第一次拍这个吧。其实它这个饰板哦，你看哦，这个是要特别选的，这个是 designer 的，就是设计款的饰板。其实以这个1350来讲的话，它基本上该有的配备都有了啦齁，包含它这个萤幕有没有，像它这个新款的萤幕，你看你的滑鼠这边就可以移了，而且它触控的。我们来这边看，你看这个设定啊，你看有设定哦，快速选择齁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些，这以前在小改前的宾士，它的按键都会在我们这个左侧出风口的下方有没有一整排，然后呢你选了几个按键，没有，现在都变到这个萤幕里面了。对，然后呢你就可以来看嘛，你看像它这个哦，这个人家比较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哦，这个就是脱掉警报哦，你被脱掉的时候它一直叫咪咪咪咪哦，好，那你看哦，这个 OK， 塞车辅助系统啊，这个是我看一下哦，车内防盗有没有？它都在这边啦、啊，全部都在这边啦、啊。其实哦，我最记得我以前不是做车子这一行的时候，有没有？我们要换车哦，不要这台车要换那台车，哦、我觉得很害怕，我觉得啊，这个好多按键哦，按我怕还怕按坏，有没有？现在不用了，它现在写的非常的清楚哦，这些都是你在驾驶时候的辅助啊，自动车道的有没有？保持辅助啊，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，哦，这个我觉得这个也很好玩。比如说，我座位到底怎么坐比较好？哦，我方向盘要调到哪里比较好呢？来，老师要170了啊。好，那我们用171，我们现在开始啊。有没有？哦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样子就刚好。你看我脚也可以踩到这个踏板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视野也非常清楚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它这个动态模式哦，我们可以看哦 ，Comfort 有没有？哦 ，Comfort， 然后 Sport Plus， 然后呢，它这个我记得它有一个叫好像 B63 吧，它有一个配备，就是它有声浪模拟器啦。那再来是车身的，你看哦，这个车身的车高也是可以调的哦。哦，比如说我现在按下去，这边就有写了。哦，车辆升高中有没有？升高中，升高中为什么不升大学呢？对，年纪还不够，年纪还不够，是升高中了。他升高中了，国中升高中了，好，不要下班好吗？然后他也有自动停车，我记得这个就自动停车的哦，自动停车，对，他这边有个 P 嘛，就是你按了以后，他就会开始找车位等等，哦，他就开始找了。它这边哦，我们讲它有一个那个行人的防撞系统有没有？它这个叫做 BAB 吧，这一代的非常灵敏哦。我们常在移车的时候哈、哦，你就会发觉，比如说你前面有人有障碍物，它立刻把你停下来。所以这种车，你知道它不适合哪一种人吗？哦，比如说
哦，你要开这个车呢，我要去撞仇人哦，没办法，因为它自动把你刹住。我来试试。哎呦哎，你有没有听到？这是模拟的声音。这模拟的，这模拟的声音。我听不太出来是模拟。这模拟的，这个是从喇叭出来的。你知道它差别在哪里？其实，在坊间有一些声浪模拟器，有没有？就自己爽自嗨的。可是有的做的不好的，它会累格。可是像它这个原厂附的，它不会累格，就是你加油门，它声音就出来了。好，好，我们现在有了哈。对，它已经在抓了哈。那我们把定速定到，定到100，好不好？我们就定到100，110好了。我们定到110，有了哈。OK， 可是呢，现在我们的车速，哦，我们的车速呢只有到80几，因为前方那台车。那我们现在的距离也可以，我是把它拉最远了，我很习惯是拉最远。那我们来看看它会不会自己变换车道哦。哦，有了，有自己切了，自己切了，有没有？哎呦，哎，这太爽了吧！好，我现在要切这边，我现在应该可以切，对。哎，有了，它切了，哦，有车它就叫了。而且它换的过程中其实很稳定，很顺哎哈，好像比我自己开还好了哈。哎，这个怎么形容？怪，好，真的不错，真的。OK， 各位，这台车如果在新车总代理，我用1300的角度去看它，新车加选配大概要375到380万左右。我们把选配的哦列一下。OK， 现在呢只跑了12000公里，各位只要308万就可以拥有，喜欢吗？赶快来找老肖。